好，现在我手上有两只欧布圆环，一个是正版，一个是盗版。一个花了我将近1000多块钱买的，一个花了我不到30块钱买的。大家来猜一下哪一个是正版？给大家3秒钟的时间，一、二、三。这个当然是盗版了。Hello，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耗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最新一期奥特展示。今天呢，要给大家说的是正版的欧布圆环与盗版欧布圆环的一个对比。啊，货已经到了，现在我们来开箱。哦吼，来看一下这个外包装，里面还有什么？哎呦，里面还有一些小零件啊，带了2根电池，这什么？还不知道，等会儿去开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外包装。哎呦，这个和当时那个 DX 版本还是比较像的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两者的对比啊，这个当然是 U2 版的欧布圆环了，这个是套版的欧布圆环。我们现在来开箱一下，看一下它里面的东西长什么样子。来。啊，然后就空了，啊，拿反了，来开一下，哇哦，这只欧布圆环其实看起来也挺不错的，对不对？两者对比一下，好，再看一下里面带了几张卡片，先把它放着，卡片分别是泰罗奥特曼。但是初代奥特曼、迪迦奥特曼、梦比优斯奥特曼啊，一共是带了4张卡牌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对比一下这张卡牌啊，这是 U2 里面带的卡牌，来，镜头可以靠近一点看一下迪迦的对比。哇，是真的非常还原呀，就是后面有点不一样啊，正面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啊，一会儿不要整反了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初代的卡片，几乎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就是背面不一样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装上电池，来听一下它的声效，还有没有这个感应的能力。这安装电池是需要上螺丝啊。它好像也没有给我带这个起子呀。来看一下这个带的这个是什么东西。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是个车吗？好像就是一个车，什么什么什么乱七八糟的，先放这儿。来，我们开机听一下它的声效。啊，在这儿，这然后看在哪儿呢？啊，喇叭在这儿，预备，开始。哎呦，这个好像还原的还是原声啊。来，它怎么一直亮呀？感应一下，换一张，换一张。啊，怎么还不行？再换一张。它是没有感应这个能力的，毕竟盗版嘛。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哇，这个已经非常还原了，但是这个好像一直亮，它我再切换一下，有没有下一个模式？啊，它只有这一个音效啊，没有其他的音效。但是如果我不关开关的话，它就会一直这样亮下去，哎，这就有点尴尬了。不过这个音质方面还可以吧，
好，现在我手上有两只欧布圆环，一个是正版，一个是盗版，一个花了我将近1000多块钱买的，一个花了我不到30块钱买的。大家来猜一下哪一个是正版，给大家3秒钟的时间。一、二、三。这个当然是盗版了，这个就是正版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哎，我们是不是还没有听这个正版这个欧布圆环的声效呀？来，我们现在一起听一下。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一键三连呀，做一期这样的视频真的非常不容易啊，这就是代价，刚买的这就啊，因为毕竟是盗版嘛，一定要把它毁掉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记得三连啊，三连。哎，好像忘了哪个是正版哪个是盗版了。哦，这两张好像是正版，其他的就是盗版啊，后面是不一样的。拜拜，完结，撒花。